股市权威，好事成双，爱到发烫，限时对你放闪，热销机省价，让你买到就赚到。慧琪再加倍带你大赚赚九九，现在就加入，请拨咨询专线02258190090，或加入 Line Stock 888私讯询问。各位观众朋友，欢迎收看股市权威。来看今天台北股市小幅的震荡，中场涨0.18点，收在16381点，成交量呢2515亿元。那今天盘是怎么做解析呢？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首先欢迎到是永诚国际投顾陈蔚亮分析师，蔚亮老师好。鼎俊好，大家好。第二位欢迎到陈奕群分析师，奕群好。大家午安，大家好。好，今天盘面上方掌握，赶快为您先请教蔚亮老师。千万向前冲，理财放轻松。欢迎跟着股市权威来看一下台股今日最夯的重点。其实台股呢，今天是量缩而且价平的格局，表面上呢好像是云淡风轻，不过呢台面下却是风起云涌。首先呢，我们关注台积电传出将会第三度调降财测，这个在历史上还真的是从来没有发生过的事情。那营收大减对于股价的后市，对于整个台股的大盘，乃至于呢电子产业上中下游，会带来什么样重磅级的影响呢？另外外资喊话力挺 AI， 今天呢世星反映了目标价高达2700元，直接跳空涨停一价锁死。不过呢，今天呢跟进去买创意的人好像呢不太顺心如意，怎么回事？为什么世新这么强，创意呢没有跟紧涨幅呢？散热的商机十分的庞大，散热股呢轮番上涨之后，哪一档个股将会压轴封王？还有呢，非 AI 的股票悄悄的吸金了，华福、先进光、材料 KY 背后各有什么样标股的故事？待会呢一一的分享给大家知道。今天的盘势哦，其实就指数的观点而言，真的还蛮闷的，蛮无趣的。可是呢，明明今天是有重大利空，就是刚刚提到的台积电呢，竟然传出很可能三度调降财测。以前台积电哦，给法人的印象都是哦，在法说会的展望都相对比较保留、保守。预留了将来呢上修财测的空间，也预留了呢将来财报让大家惊喜的内容。结果呢，今年都还没过完，竟然传出降了财测，降了财测还要第三度。那今天的股价当然呢不是很好看，可是哦，其实我们话说回头，台积电今天的股价啊有没有呢重挫，倒也不至于，今天呢就是一个小跌的格局。好，那其实我们来比较一下，大盘指数回测半年线之后，在这边呢，严格上说起来，总共6个交易日都是在半年线上方踩了刹车，短线呢有止跌止稳的力道。但是刚刚讲到，台积电是影响权重最重要的股票，但台积电呢，其实已经跌破了半年线。所以台积电比大盘弱势哦，那为什么台积电破半年线，大盘却没有破半年线？那反过来讲，不就表示有其他占指数空间的个股跳出来力挺台股，撑住台股？那不用说了，是什么类股呢？就是 AI 族群。所以我们再回头想想，台积电弱势，当然呢，这不会是一个好现象，因为毕竟呢。它代表的是电子产业的上游，所以看起来呢，电子产业，这个产啊，真的还是凄惨的产。从原本预计呢，第二季库存就能够落底，然后第三季慢慢的走向复苏，第四季回到正成长。现在看起来呢，这整个时间表恐怕要重新评估。所以呢，电子产业哦，你要分清楚谁真的是凄惨的产业。好，那我们回头看台积电呢，如果真的下修财测，我们必须讲哦，因为公司还没有正式对外发布，通常台积电也不会在非法说会的期间对于财务预测上面有大动作。好，但是市场上有这样的风声耳语，当然也是其来有自。好，可是呢，我们必须分清楚台积电现在好在哪，惨又惨在哪里。其实也有外资像瑞银就提到，整个 AI 很多股票大涨之后，谁呢可能是压轴的，谁呢是最有潜力的黑马，
那其实反而他认为台积电是值得关注的，没有错啊，因为所有的 AI 晶片基本上你只要是走高阶的先进封装，你就需要台积电的先进封装产能跟技术。好，可是呢，台积电为什么会传出营运不如预期，财测要下修？关键是在于成熟制程。那成熟制程呢，最主要的终端应用是在消费性电子产品，所以我们把呢整个电子产业进一步的划分为像 AI 或 5G 高效运算，这些都是属于呢仍然是供不应求，而且呢快速成长的趋势产业。但如果你说呢过去应用在呢电脑、笔电、手机这些呢传统的消费电子产品领域的，那当然还是呢受困于呢现在不是很景气，而且通膨的压力，消费者看紧荷包。所以我们简单做个比较好了，刚刚说台积电呢今天是呢微幅的跌破半年线，但是你看看它的同业联电现在是在哪个位阶，是跌破所有短中长期均线，尤其特别重要的是在于蓝色这一条是年线，长期的多空分水岭，那联电已经是在年线以下了。那我们再看呢世界先进，那它也是呢跌破所有的均线，而且呢早就形成空头排列，甚至像6770立基电也是一样的情况。那因为呢这三家晶圆代工的同业都是成熟制程的比重相对高，而且高很多，所以你从呢成熟制程的产业对照呢相关个股的股价就知道，很多电子股不能乱买哦，那这个也是我想要提醒大家的。所以我们在看今天的盘势，也看今天的新闻的同时，要记得台积电固然弱势，但它还不是最糟的哦。那后面隐含的操作的意义是在于，你要小心，有很多的电子股接下来都会呢，像温水煮青蛙一样，悄悄的破底、破底再破底，就像立基电、世界先进、联电那样子。那好的公司、强的公司在哪呢？当然是 AI， 因为你可以看 AI 呢，当然不可能每天都涨，但是呢，大部分只要你是 AI 的正规军，现在应该都是在右上角附近强势整理，纵使有拉回 10%、20% 乃至于 30%， 但是呢，他们都是在年线、季线之上，这格局完全是不一样的。所以台积电可能呢会拖累，会影响大盘指数。就像今天的大盘真的非常没有活力啊 ，Monday Blue。但是呢，如果你是着重在选对趋势股，那今天照样呢能够让自己的绩效大大进步。好，那在进一步 接下来要分析个股之前，我先呢提醒大家一下，很多投资朋友呢每天面对行情的变化不知道怎么选股，那你一定要加入呢魏扬老师的 LINE 粉丝专页 @stock888 小老鼠 STOCK888。 好，这边我们就会呢帮大家的进一步精选，包含呢外资投信同买的股票有哪些，包含呢量增价强的标股有哪些其实1700多档股票，你真的不用一档一档漫无目的的乱听乱选，其实有系统有方法，你就能够事半功倍。好，那我们就来谈谈今天的个股部分哦。3661世星今天跳空涨停，一价锁死到底。那么外资呢，把目标价现在最高喊到2700。好，那另外呢，国内凯基投顾这边呢也出具了报告，给予呢2600的目标价算是目前呢在整个世星 KY 当中呢最让投资人感到兴奋的目标价2600、2700。那其实起源来自于呢上周五世星召开法说会，那他上修了今年的业绩展望我们可以看到今年的业绩很强，那明年的营运更强，所以呢法人当然就买单了那如果我们去对照在之前开法说会大概3个礼拜前开法说会的3443创意，那他反而是下修了今年的展望。所以呢世星 KY 今天能够亮灯涨停，是因为呢法人听到他所讲的，哇，年底之前的营运很乐观，然后明年也看好。但是呢创意因为呢就泼了一桶冷水告诉大家今年的营运状况没有那么好了，怎么办呢？可是
各位投资朋友不要灰心，也不要大意，因为呢，创意的法说会的内容，我们仔细拆解之后，要告诉各位，今年的营运展望虽然下修，可是明年会比原本预期的更强劲，是上修的，因为有一些 AI 的订单延后出货贡献业绩，它会落在2024年，所以你要它短时间呢，哎，立刻大涨，可能需要一点呢运气的加持哦。但是如果呢你用自有的资金，大笔的资金在这边逢低买，我相信是一定不会吃亏的哦。所以这一波它从2015快速拉回，就是在反映对于展望下修的业绩内容哦。那可是呢，股价呢一波直接呢落底之后，你可以看到短线它也出现了止稳的迹象哦，而且呢法人的卖压似乎也告一个段落。好，那你要知道，在今年呢七月底的时候，创意的股价最高来到2015元，当时世新的股价大概在2300元，两家公司一度呢这个差距哦是不到200块钱，但现在大概差了800块钱哦，所以呢这个落差就非常非常大了哦。假如你对于外资喊世新会到2700元。你是有期待或者是有一些兴奋的感觉的话，其实我要跟各位讲，你算算看，今天世新啊涨停板过后，它如果真的到2700，大概是剩下25%报酬率，不错，对不对？好，可是呢，我们刚才呢跟各位讲到创意，同样是来自于法人的看法，同一家法人的观点，凯基给创意的目标价是2000，好，那甚至呢，像元大给创意的目标价是2100。如果创意从现在这个位置，哦，大概在1400上下涨到2000至2100，那这个幅度有多少？上看50%。所以世新有25%的空间，创意有潜在50%的空间。那你觉得何者在波段上面的吸引力是更大呢？啊，我个人呢会投给创意一票，但不是世新不好，世新也非常好。只是在于呢，如果你要呢投资的 CP 值更高，潜在报酬率更值得期待的话，我个人认为利空已经反映完毕的创意，这里呢值得你用呢自有资金波段逢低介入。好，那另外我们可以看一下哦，这个戴尔电脑释出了 AI 的大订单哦，那台湾呢供应链里面谁是最大赢家？哦，那直接就是点名了。原本就吃戴尔订单的伟创、光宝哦，就是最大赢家。那另外呢，双红哦，这个呢，现在积极的企图心哦，我陆续展现出来。从现在开始到9月、10月，我觉得双红会有越来越多的媒体曝光跟啊这个利多的能见度哦。那包含他最近呢哦，就是组团哦去拜访了超微跟辉达哦，就是要抢了未来 AI 的水冷散热商机。那另外呢，十月份也会在国外呢参展哦，所以我说后续它会有一连串的利多出现。那今天盘面当中呢，哦，其实散热的股票还是非常的热。其实呢，这几天以来，哦，散热的股票呢，不论是建准或立志哦，或奇宏，甚至像广运、万赞哦，很多呢，只要跟热哦，沾到关系的这几天都有在轮动哦，非常的强。那当然有投资朋友就问我了，老师，你所看好的双红好像最近虽然也有涨，但是相对比较落后一点点，有没有关系？有没有危险？好，那我其实呢，哦，就在 LINE 的私讯当中哦，其实已经有回答过一些投资朋友。那我今天在电视上呢，再统一说一次，当然没有关系啊，怎么会有风险？我反而觉得这是天大的机会啊！你想想看哦，国内呢这一波散热的股票是因为什么而涨？因为 AI 而涨，认同吧？不是因为汽车散热，不是因为笔电散热哦，认同吗？是因为 AI 散热而涨。那你就要回头去想想，这一波因为 AI 而涨上去的散热股，谁是最早涨的？那个就是最纯正的指标股。你们就算没有拜访公司，甚至你们没有去研读法人研究报告，那也没关系哦。我就教你这一招，
你就去看整个散热族群谁是最早涨上来的，那个就是最纯正的指标股。因为一开始先涨上去都是呢大资金聪明钱最认同的，所以 AI 散热真正最纯最强的就是双红，再来是奇红。那当初双红已经冲过300元的时候，奇红在200出头哦。那我每天都在股市权威节目里面跟大家讲，我认为奇红被低估，因为两家公司在今年的获利可以说是旗鼓相当，所以呢奇红就开始呢追上来了。那追上来之后呢，现在变成是奇红的股价领先双红一个头啊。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的思考或操作就要跟着调整。我反而认为这个时候的双红是被低估的哦，这个就是操作的节奏的问题。那你说其他的建准、立志、广运、万载哦，能不能操作？当然也都可以，只要你是短线高手哦。那至于他们的基本面，我就不花时间多谈哦。那我只是提醒你一件事情：你买进一档个股，你一定要很清楚知道你的依据跟理由。你是因为技术面强、筹码面优势，还是因为你在押宝 AI 散热？这是不一样的哦。所以我还是认为呢，在散热当中呢，双红是相对低估的哦。那至于说呢，戴尔释放订单哦，长期来看真的是伟创、光宝会成为大赢家。可是呢，今天也都是呢哦，在开高之后有一些压力，所以看起来目前呢 AI 的股票的的确确哦。有一些都还是在筹码调整阶段，因此你要保持灵活的操作策略，适时的低买高出哦。那不是呢，看到利多去追加，然后呢，看到股价震荡压回，又急忙想杀出，会很担心哦，每天都在烦恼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呢？哦，最好的解决方案就是直接来找微良老师。明天呢，就是七夕情人节，一年只有这一度，所以呢，我们也把我们的爱分享给大家。给你我的爱，也给你呢我的 AI 股热到发烫。那如果你想要趁着这一次哦一年一度的超狂超喜的优惠跟上我们的脚步的话，那你可以直接来电询问我们哦，怎么样呢让您好事成双哦，包含呢您的预算我们来帮你解决哦，您的期间我们来帮您延长。那直接搜寻 @stock888 小老鼠 STOCK888 或者在广告时间来电询问就可以。好，那么更多的操作建议，广海继续再请微良老师帮大家做解析。欢迎回到股市群，我们再把时间交给微良老师。好，非 AI 的股票呢，我们也要花一点时间来聊一聊哦，因为呢，最近的 AI 股票走势不是那么整齐，这就反映出呢，资金有在找一些新的出口。所以投资朋友呢，你真的要睁亮双眼，每天要注意盘面当中这些呢细微的变化，才能够呢守护好你的财富。好，那其中我们先来看一档股票，6235华孚。那也许呢在东森的新朋友比较少听微良老师来谈华孚，因为前段时间呢华孚其实股价也做了蛮剧烈的调整。好，但是如果您有订阅我的 YT 频道股市权威陈微良的话，那您就肯定是非常非常非常熟悉华孚了。因为从今年的1月、2月、3月、4月、5月、6月我几乎每个月每个月，甚至我数过，我曾经有一个月每一天每一天都在讲华孚，没有一天中断过的。好，所以其实对这档股票呢一直是我们的心头的宝之一啦。好，那前面这一段回档我想大部分的投资朋友大概也可能有耳闻一些呢江湖传言的利空啦哦，就说到他的大客户特斯拉呢，可能因为销售、因为库存的调整，所以有一些订单不如预期哦，就让他急跌了哦。那这种急跌哦，其实都平常心看待啦，因为一档股票短短的几个月，从40块涨到180，涨了4倍，你真的要让他都没有休息，一路往前奔吗？哦，这个其实反而将来的那个后坐力会更可怕。好，那其实这一次华孚的修正也不是因为特斯拉什么抽了订单之类的哦，最主要是呢，特斯拉本身自己也在做工厂的升级，所以订单没有少，也是呢递延出货哦。那其实从华孚的扩产动作来看哦，这显然是对于未来的接单是非常有信心的。
包含在今年的第三季寒山的新工厂，还有呢正在新建当中的新马鞍山工厂，这个是在明年会投产。那如果把这些新的产能呢都加进来的话，它的营收将会是现在水准的三倍。那回到近况来说，这一次呢因为利空急杀过后，其实也打底了快要一个月的时间，大概有三个星期都在这边做横向整理，大盘跌它也不跌，那就是筹码已经呢流入到波段投资者的手上。那预计在接下来的八月营收就会开始出现明显回升的动能，甚至有机会呢来挑战它的历史新高。再来我们看到3362先进光，那这一段时间大家在留意的是外资的买盘会不会加温，因为呢按照规范，毕竟它在本季被纳入 MSCI 的中小型股，所以呢所有的外资如果这个时候的持股还是 underweight， 还没有呢符合权重的话，那必须要在呢月底之前完成持股的加码动作。所以呢外资的买盘有可能在这个月的下旬持续的增温。好，那利多的部分呢，上个礼拜五我们已经跟各位分享过，今天就不去赘述。好，那短线上面呢在创下历史新高之后的压回回撤呢，上周四的这一根关键红 K 有手，那代表呢随时都有机会再往上。那筹码面部分，我觉得除了去看外资是不是加码之外，大家也可以去留意一下最近呢先进光的空单居高不下，也代表呢股价已经创历史新高了，这些空单目前都是处于亏损套牢的状态。那么如果一旦开始回补的话，那轧空行情加上外资加码行情很可能呢进一步的引爆它的一个上涨空间。6799来捷，那么最主要是从事呢高阶的电源管理 IC， 那所以呢整体的电子业虽然不景气，不过呢从产品的面向来看，高阶的电源管理 IC 目前的库存水位已经回到健康的水准。那中长期来讲，受惠于 WiFi 规格的提升，那公司呢因为它的一个终端的客户是在于电信商，所以相对呢比较不会受到景气的波动影响，所以这边来看股价呢打完双脚底部突破颈线之后，那么法人的买盘也在加温当中。那再来看到4763材料，那最近有一点忽跌忽涨，那我想呢这个还是在调整筹码的阶段。那毕竟呢股价最终还是要看基本面的高度，如果我们从呢上半年的财报来看，光是它的毛利率超过六成已经让市场惊艳了。那下半年来说，毛利率呢因为随着跟客户重新议价调整了私塑的价格之后，这毛利率还会再往上提高。那光上半年的 EPS 22.65，你跟去年的本业15.5元相比，已经呢是大幅度的提高。那全年度呢有机会挑战40几块钱，甚至直逼50块钱。那如果就这样子的一个高 EPS 水准来看，目前在传产股当中，我认为材料 KY 上档的空间是最大的。那个股的部分呢，当然每天节目时间有限，如果你想要学习更多的产业知识、个股情报，还有呢操作技巧的话，记得搜寻 YT 股市权威陈威良，帮我按赞、订阅、转分享。明天就是七夕情人节，一年一度好事成双，让您爱到发烫，帮您呢预算可以省一半，还帮您呢期间加一倍，这么好看的活动千万别错过。待会广告时间您就可以直接来电询问，那如果呢电话拨不通忙线的话，也可以加入 LINE 私讯询问小老鼠 STOCK888， 祝大家操作顺心，我们明天见。好，非常感谢来宾的分析，也要提醒观众朋友了，本公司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应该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且自负投资风险，也祝您操作顺利，我们再会。股市权威，好事成双，爱到发烫，限时对你放闪，热销机省价，让你买到就赚到，会齐再加倍带你大赚赚九九，现在就加入，请拨咨询专线02258190090，或加入 Line Stock 888私讯询问。